是很类似的。先跟大家介绍这个人叫洛克。那你们高中的时候听过这个名字，对不对？历史课本上面有哦。你们知道当代对于洛克最大的谜团是什么吗？你去找所有关于洛克的画像，他永远都是眉头深锁的，所以很多人很好奇他笑起来是什么样子。在这几年，我们终于发现他笑起来是这个样子。OK， 蛮像的吧？这什么像？不像吗？我自己觉得蛮像的。不然我们来举手一下好了，来像的举手。好，我以后把这张拿掉。好啦，总之洛克在历史课本上面我们学到的是他的政治哲学的思想，但是呢，洛克在哲学史上面另外一个很有名的理论是他关于语言的讨论。语言哲学家讨论一些一般人通常不容易乍看之下就理解的问题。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我以前在中正的老师有一个是做语言哲学的。那中正大学很特别的是，除了他研究语言的系所蛮多的，有哲学系里面有人做语言哲学，然后有外文系，然后也有语言所。有一次呢，做语言哲学的老师跟语言所的老师聚餐，他试图跟对方说明语言哲学到底在研究什么，然后讲了半小时之后，对方说，不是很了解。所以语言哲学一般人应该说一般人蛮难体会语言哲学的问题意识。我在这里试着跟大家说明看看语言哲学当中有一个问题是说，我们每天都用语言在沟通，但是如果你问语言是什么，你大概能找出来的东西种类不是非常多。比方说，我现在的语言就是一串串声波，对不对？那如果我的语言是化为文字的话，那种语言就是被打印在纸上面的那些碳粉的痕迹，符号的形状。有些人好奇说，我现在用讲话放出来的是声波，但是你们可以听懂我的意思。不过我现在如果是制造一串噪音的话，你们根本就不知道那个噪音的意义是什么，对不对？所以有意义的声波跟没有意义的声波当中到底有什么决定性的差异，导致某些东西有意义，某些东西没有意义？大家现在有觉得有点累吗 ？OK， 好，总之这个语言哲学在讨论其中的问题。在洛克那个年代，他提出一个到现在都还有人在讨论的理论。他说的是，我现在讲话为什么可以传递意义？因为当我讲话的时候，我在说话的同时，在我的心里，我为我讲的话是建立了一些跟我心里想法的连接。比方说，其实很好理解，你讲话谈论苹果的时候，你心里80%会想着苹果。OK， 所以如果你可以同意有种东西叫做心灵事物，就是你脑子里面的想法存在在你脑子里面的，叫做心灵事物。在这种情况下呢，你讲的语言之所以有意义，是因为那个语言的意义就是从你想法里面那些心灵的东西出来的。听起来蛮符合直觉的，因为我们会同意说，你讲出来的话要有意义，那个话一定是你在脑子里面想过，符应到你想的某些东西，然后你送出来。OK， 还蛮可以符合一般人的想法。但是这个理论很快就碰到一些问题，比方说，如果你要说语言的意义是来自于你脑子里面的想法的话，那是不是我要先有办法探测你脑子里面的想法，我才有办法听懂你在讲什么，对不对？换句话说，在这种情况底下，你要听懂别人在讲什么，你好像需要读心术，好吗？好，这是那个时代关于语言哲学的辩论。我要介绍的是，在当代有一个哲学家提出一个很妙的想法，用这个想法试图来说明这个语言哲学的理论是错的。那个想法有点科幻。这个是我们的地球，对不对？地球上面的海水有很大一部分的成分是 H2O， 就是纯水的化学成分。你可以想象宇宙非常的大，所以我们的地球可能不是唯一有生命体存在的星球。
如果说你在非常非常遥远的地方找到另外一个跟我们地球长得一模一样的星球，把它叫做孪生地球。然后在这个思想实验的设定里面呢，孪生地球上面的所有东西都跟地球是一样的。换句话说，它根本就是地球的复制。如果孪生地球存在的话，在孪生地球的现在，也有一个长相我这样子的人，在哲学里面讲课，然后也有长得像你们这样子的人坐在下面听。这个设定是这样子，有孪生地球。但是呢，孪生地球跟真正的地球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是在于说，孪生地球上面所有的水的化学成分都是 XYZ， 所以化学式是不一样的。它们的水组成水的那个分子跟里面的原子是不一样的。但是纵使如此呢，它们的水跟地球上的水在诸多方向、在诸多面向上面差不多。比方说，在那个一大气压力的地方，你把它煮到100度，它沸腾。然后平常呢是无色无味的，等等等等都一样。OK， 所以以上大家可以理解吗？这是我们背景设定吼。好，在地球上你可以想象，地球人有时候会说这种话，你口渴了叫别人帮你倒水，孪生地球的人也会说这种话。问题在于说，当地球人说叫别人帮自己倒杯水的时候，他那个水的那个字是指到地球上的什么东西？是H2O，对不对？那孪生地球人是指到 XYZ， 对不对？你不会觉得说孪生地球的人说的水是指 H2O， 你甚至不会认为孪生地球的人说到水的时候是同时指 H2O 跟 XYZ， 没有 H2O， 因为孪生地球的人没有接触过 H2O， 对不对？但是问你们一个问题哦，我们现在知道水是 H2O。是因为我们学过化学，对不对？换句话说，我阿嬷可能就不知道。对我阿嬷来说，水就是可以喝的那个 ，OK， 是没有味道的、透明的、可以喝的，就这样子。但是当我阿嬷说到水的时候，她指涉的对象会是什么也是 H2O， 对不对？那孪生地球人的阿嬷讲到水的时候指的是什么？是 XYZ。但是孪生地球对我阿嬷来说，她讲到水的时候，她水这个词在她心里有符印到她心里对水的印象。她对水的印象就是无色无味，可以喝，对不对？这跟孪生地球人的阿嬷基本上是一样的，对不对？换句话说，这个例子它证明了，同样的两个阿嬷都讲到水，那他们对水的心灵事物是一模一样的。但是他们讲的水是完全指到不一样的东西，好吗？这个以上跟大家呈现就是哲学史上的一个漂亮的论证，它证明了语词的意义或者语词指涉的东西，跟你在讲那个在使用那个语词的人脑子里面的心灵事物是不一样的两种东西。因为如果他们一样的话，你就没办法说明为什么你可以在心灵事物一样的情况下做出不同的指涉。那这个论证呢，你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 Google， 就叫做孪生地球论证，在大概10年内吧，近10年内引起非常非常多的讨论。好，这个是思想实验的第二种功能，叫做直觉帮谱。为什么叫做直觉帮谱？你们有没有发现，我刚刚在讲这个故事的时候，我问你们很多问题。对不对？我问你们说，他说水的话，他说水的时候是在指什么？你们说地球人是在指 H2O， 孪生地球人指 XYZ， 这代表什么？这代表这些人讲的话是指到什么？其实是我们的共识，对不对？我并没有教大家说，待会我问大家的时候，问到孪生地球人，你们要说 XYZ， 我没有那样子讲。换句话说，这个是你们给出来的答案。是依照你们对于水这个词的认知，以及你们对于语言的认知汲取出来的一个结果。所以在这里，我们把思想实验叫做知觉帮谱，它可以用来协助大家把你的概念观当中里面一些你过去可能没有察觉的重要的概念或者重要结果给抽出来。那你抽出来之后，你看到的那个结果，你就对自己过去如何使用这些概念
可能就会更了解。比方说，我相信现在可能有一些人被上面论证说服，你会相信说，我说的话有意义，那个意义并不是完全是来自我的心灵事物，可能会来自外在世界的一些东西。OK， 这个是直觉帮补的功用哦。用假想情境测试我们如何使用各种概念，并确认这些概念的内涵。当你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哦，思想实验设定的细节一样会决定实验的结果。刚刚我一直跟大家强调说，孪生地球跟地球只有一个地方不一样，就是水，其他东西都一样。对，你们可以想一下，为什么要那样子设定？你甚至可以想说，如果我在某种不一样的版本底下设定孪生地球的样子，会不会我就无法得出刚刚那些推论的结果？你可以想想看这个问题。你也可以想另外一个问题：如果说一个地球人，他在自己不知道的情况下被传送到孪生地球，刚刚依照我讲的故事，孪生地球上面应该有一个朱家安，对不对？你假想一下，如果我们两个在互不知情的情况下被瞬间交替传送。OK， 在这个时候，因为我不会发现嘛，所以我就到孪生地球，然后我就过我的日子，演讲干嘛的。假设我在那边住了1个月，1个月之后我口渴，说哪里有饮水机？各位，这个时候我讲的水是指到什么？这个也蛮有趣的，对不对？觉得是 H2O 的举手。OK， 觉得是 SYZ 的举手。觉得两边都有的举手。好，我想这个 maybe 你们待会如果有小组讨论的话，可以讨论一下，对不对？因为你在这个例子底下，你要注意到的是，我在那边过了1个月，在那1个月里面，我洗手洗澡干嘛的都是 SYZ， 对不对？甚至我身体里面那些仅有的 H2O 应该被稀释的差不多了，都被带坏成 SYZ。在那个时候，当我说水的时候，我到底是可以直射到哪里？这个大家可以讨论看看。再来，思想实验可以做第3种事情，叫做反例。一般来说，我们指的反例就是别人提出意见，你不同意，你就举一个例子，然后那个例子足以说明为什么他的想法是错的，这个叫反例，对不对？思想实验怎么举反例呢？这个人叫做边沁 （Jeremy Bentham）。Bentham 最有名的地方就是他是效益主义者嘛，所以你很可以理解他在效益主义底下哦。他跟其他同样被我们分配到效益主义者范围里面的人讲的效益不太一样。他讲的效益是单单指快乐的感受，所以在哲学史上面，有时候他会被视为是那种比较不精英的效益主义者，意思是说他觉得你爽就好。有一些效益主义者他会区分比较高级的快乐跟比较低级的快乐。比方说，你看肥皂剧，你觉得很爽，但是那个不是很 OK， 因为那是低级的快乐。有些人那样讲，那种人通常会说，不要看肥皂剧啊，去看歌剧啊之类的，这是比较高级的。Benson 不这样讲，对 Benson 来说，只要你的爽感一样，就一样好。所以快乐的感受是唯一有价值的东西。依照这个想法，你可以继续推。如果说快乐的感受是唯一有价值的东西的话，你可以推出没有那种独立于人类感受的价值存在。因为有价值的东西就是快乐，快乐是一种感受。所以如果有某个东西，你硬要说那个东西是好，那个东西是好的、有价值的，但是我怎么都感受不到，那你就很难说服我那个东西真的有价值，好吗？所以在这里，边沁的想法他是把价值全然的建立在有感受力的生命体上面。这里我虽然讲人类但是其实边沁它是有把有感受能力的动物一起算进来的，所以它可以算是历史上面蛮早支持动物权的哲学家，因为他认为感受是有价值的，然后动物有感受就要算进来。OK， 所以一个行为是好的，是因为它带来快乐；坏的是因为它减少快乐的感受或带来痛苦。这个是一个版本的效益主义。这个理论大家觉得怎么样？喜欢吗？
你如果明着主张，你如果明目张胆的到处说你对人生的看法就是这样子，你的高中老师会很开心吗？不会，对不对？为什么？高中老师会有什么抱怨？你爽就好。什么事不能你爽就好？对吧 ？OK， 还有其他的呢？你说高中老师的反应还是学生在那种情况下会被冠上怎样的？后面那个好了，后面那个。就觉得你这个故意来这一段。故意来这一段。学生啊，然后学生就会被怂恿去说你是好本分，你好本分啊，然后觉得你想这个没的，那就是哲学系啊。硬要讲哲学系哦。好，并不是说你做什么选择你高兴就好，对，有其他你必须要顾及其他的考量。对于这个问题我看过一个非常有趣的反例，是这个，因为这个问题这个说法它不单单是指导你跟你讲说什么有价值，它也是指导你告诉你说什么东西是对的，什么东西是错的。换句话说，对于效益主义者来说，他要去谴责那些道德上错误的事情的时候，根据边沁的说法，他必须要证明那些事情会造成不好的结果，减少快乐或增加痛苦。但是你考虑到这一点，你会发现有些反例蛮有趣的，比方说这个偷情。各位，最成功的偷情是怎样的偷情？我想的不是这种技术上的描述。各位，最成功的偷情就是受害人完全被蒙在鼓里的偷情，对不对？这种偷情会不会增加痛苦？只要你够狼心狗肺就不会，毫无罪恶感，非常 free 这样子，然后受害人完全不知道。在这种情况下，各位，你的偷情造成的唯一结果就是快乐上升。所以在这个时候，边沁会怎么说？边沁会说这个是好事情，对不对？事实上，我不知道边沁对偷情有什么看法，但是从他这个说法，可以推得的合理结果，似乎是说，只要你够厉害，你应该去偷情，因为对于偷情高手来说，偷情造成的结果是快乐上升，然后痛苦没有增加，好吗？这样子讲，但是你不会觉得偷情是对的，对不对？就是说，纵使当事人毫无罪恶感，纵使被害人完全不知道，你也会说这是某种背叛，然后你会觉得背叛是坏的，好吗？你们可以同意这种说法吗？如果你不同意的话，你旁边的人以后要小心点。这是一个违反常识的说法哦。但是对于边沁的理论，除了偷情这个反例之外，还有一个更妙的反例，我想跟大家介绍。这反例是 Robert Nozick 提出来的。Robert Nozick 在当代最有名的是他的政治哲学，但是他在提出了批评那个效益主义的反例，也被很多人讨论哦。这个反例是这样子，叫做 experience machine。这个 machine 是说，它是一个蛮科幻的例子。你想象一下哦，有一天你家门铃响了，你去开门，然后一个年轻的业务员站在你家门口说：“先生，我想介绍给你一个很棒的东西。”多棒的东西呢？他说：“这个呢，基本上就是台机器。然后这个机器呢，不只是你套在头上，你整个人可以躺进去。你躺进去之后呢，机器的管线就会跟你摄取养分的那个器官跟排泄器官，还有你大脑的那个神经全部连接在一起。连接在一起之后有什么效果呢？你有没有看过《骇客任务》？看过《骇客任务》的举个手。好，渐渐跟不上时代了吼。骇客任务呢，是一个蛮惊悚的电影哦。它讲的是说，机器统治世界之后，他们渐渐耗尽了地球上面的能源。机器靠能源运转，没有能源的话，他们就
完全没办法动，对不对？所以他们开发新的能源，就是人类。他们发现，只要你维持一个人类的生命，人类就可以不断的输出他们需要的能源。所以他们需要大规模的、有效率的维持人类生命，然后又不会让人类乱来的方法。所以他们造了很多高高的塔，然后就把人类像种兰花那样子，放在一个培养皿上面，来挂在塔上面。然后它维持人类的生命，所以它不能让它维持人类的生命，然后它不能让人类它不能让人类脑死什么的，它要让人类觉得自己是活在快乐的世界上面，才能输出那种丰沛的生命能量。所以它为每个培养皿里面的人类制造了一个幻觉的世界。如果你是当中的其中一盆兰花，就是接上那个管子，你是以为自己在参加一个哲学营，其实 no。如果管子拔掉，你睁开眼睛，你发现自己是在那个培养皿里面。所以他们是为人类制造一个完全真实的幻觉，这个幻觉让他们以为自己过的是快乐的生活。基验机器干的就是后面这一段事情。我们让你进去那个机器，不是为了榨取你的能源，是为了让你可以重新过一个你想要的生活。如果你觉得你的生活很不顺遂，然后这个世界有很多很讨厌的人跟政党，还有国家，进来我们的经验机器，跟一个崭新的社会，跟崭新的人生。在这个机器里面呢，它有一些附加功能蛮妙的，比方说，这个机器的疾病检测跟营养输送可以保证你完全不生病。也就是说，只要你进来，你唯一有可能结束生命的方法就是自然老死。OK， 这是第一个。然后再来呢，你可能会想说，我进去那个机器，你把我进去送进一个虚拟的人生，我怎么知道那是不是我想要的？如果你真的很在意的话，你可以跟我们的助理讨论，就是我们有列一些人生的范本，然后每个呢你都可以微调，然后用那种历史上的伟人生命经历，大家可以参考这样子。总之，这是一个客制化的，然后非常安全的给你虚拟人生的机器。它的唯一的缺点就是你进去之后，管子就爬不下来了，你就永远在里面，大致上是这样子。所以这个机器看一下。好，如果它是苹果产品的话，它会长这样子。然后我们 review 一下它的功能。第一个，你进去之后不会挂掉；第二个，你绝对分不出来自己是在虚拟人生里面；第三个，我们会清除你在真实世界的记忆，因为没清楚的话，你就知道那是假的嘛，所以会清除。然后再来，你的人生规划，我们有缜密的计划，可以协助你达成完全的克制。好，那么好的东西，如果现在有特价只要500块，你会买吗？想一下考虑清楚哦。觉得好500块我就买了，你举手。其实你会发现，那个多少钱其实不重要，因为如果它是1000万，你就会带1000万然后去买，然后买就进去，银行拿你没办法，对不对？但是你把它设500块，觉得还是不要好的，举手。大多数人不要，对不对？可不可以请不要的人说一下为什么你们抗拒？就是会想要所有你认识的人跟你一起进去才会想进去。这位先生，我跟你确认一件事情，你认识的人是包括一些韩国的女艺人吗？好，这就对了。我跟你讲，那些是可以设计进去的，你知道吗？你这样我比较想要购买我们的产品。但是各位，你进去之后，你必须要跟你认识的人分别，这个是重要的考量，对不对？就是说，我们还没有研发出线上模式，就是只能进去单机版的这样子。好，考虑到这件事情，我们重新做一次调查。考虑到你进去之后，你就没办法
真正的跟你现在认识的人交流。但你愿意的话，可以把它规划进去。但是你现在会知道，我进去之后，我妈妈其实不是现在这个，只是幻象。我女朋友不是现在这个，只是幻象。不过各位往好处想，我们会清楚你的记忆，对不对？所以其实进去之后你是不会发现的。考虑到这一点，你觉得好像会想要进去的，举手。反而变少的，所以我完全没有当业务员的天分，觉得还是比较好的，举手。好，谢谢。有没有人可以提出其他的新的反对的论点？不想进去的话，来。进去之后可以在假的世界里面再买一台机器，再换一个世界吗？如果我中途返回。跟你说明一下哦。为了处理这种中途返回的问题，你可以事先设定一些 checkpoint， 然后你进去那个虚拟人生之后 ，checkpoint 到了，就会有神秘的业务员去找你，然后他会刺探你说现在的生活你是不是很满意？那你如果他可以确定你真的不满意的，他就会告诉你事实，说你现在是在虚拟的机器里面，然后你可以重新修改你的人生规划。好吗？这个可以解决你的问题吗 ？OK， 这样你要买了吗？好，有没有其他的？有其他来，请说。就是关于那个创新性的。因为机器里面所储存的东西一定是既有的东西，它不可能会说它有重新反复在。可是人类的过程里面是可以用里面的可以去改变。你是说，我担心的是，我如果现在进去了，我可能没办法玩到《暗黑破坏神》第4代。对。好，这个功能，我跟你讲，我现在在研发。现在的游戏都可以线上 update， 对不对？就是说，但是你们要注意哦，《暗黑破坏神4》它是可能出现在未来的一个好东西，但是可能会出现在未来的东西，不见得都是好东西，对不对？除了《暗黑破坏神4》之外，可能有第3次世界大战，对不对？所以这个机器的好处是，你可以事先设定一些简单的准则，告诉机器说什么东西要 update 进来，什么东西不要，对不对？比方说，你如果不想看到川普选上的话，我要一个川普落选的美国未来这样子 ，OK， 这样你有比较放心吗？没有。为什么？因为创新的东西不只是那些东西。对。就是还有包括一些人类的想法，比方说我们现在在研究哲学的东西，应该都会有新的想法。我们可以跟那个 Journal of Philosophy 连线啊，然后让你定期订阅。我还可以从后门挖进去，你就不用付那个杂志的钱。你讲的是这个吗？知识性的更新。OK， 这可以解决啦，哦。而且我觉得解决这个反而比解决《暗黑破坏神4》的问题简单，因为这种知识性的更新，就是技术上就是把 PDF 档案送到那边，对不对？这跟弄个 暗黑破坏神给你，相较之下是简单很多的，对不对 ？OK， 你再想一下，来旁边蓝色衣服。然后我想问就是，如果因为很喜欢那台机器，是大家都住进去之后，是要维持就是现实生活中的人来启动这台机器？我们会把那些当初拒绝购买我们产品的人，好啦，能源问题是一个现实问题，对不对？但是各位在这里，我作为讲师，我动用讲师的特权，我们假装能源问题可以解决，好不好？因为这个机器讨论重点不是说能源够不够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有动用特权把它避开，来，请说。你现在在进去这个想象的世界，对。然后你根本进去了，你根本不知道你自己生命还在不在啊。你已经进去一个想象的世界，然后在你进去了3秒内，然后就是瞬间把你消失，然后你根本不知道你生命到底有没有问题。所以你就是不信任我们公司嘛？是，你是担心这个吗？是担心我们加害你是吗？你进去那个东西里面之后，外面的一切都是想象的，所以你根本已经跟现实是完全切割。
果你进去之后，我们就把你生命的维持装置弄掉，那个时候你的主观感受会变成什么样子？你就一片漆黑吗？是这样子吗 ？OK， 好。各位信任问题我们没办法处理啊，是蛮难处理的。就是说我也不能跟你说，来，你看我们这个荧幕，这就是你的儿时玩伴，他现在在我们机器里面过得蛮好的。对，我跟你这个你一样可以怀疑说，靠，你这个是虚构的，根本就不是他在里面，对不对？所以严格来讲，蛮难证明我们值得信任的。我也不能带你去看那些身体，对不对？因为你有隐私权嘛，哦。那请问那个是不是记忆清楚还是那个还是记忆篡改？因为这两个有差别。我跟你讲，这个就是最好的地方，你可以选，你知道吗？哇，对，各位，就是你们现在可能